起，霜雪不完悲与喜，飞花醉将断戈壁，秋处茅庐青色不可及，红湖展翅苍茫只须臾，无所谓名歌错纵不拘，破天际渐渐此刻谜题，起落困境里蜕变出浩瀚勇气，不忘江湖路上历练峥嵘侠义，年华一笑便是定西高歌心万里。少年梦逐浪如城，云长心镌刻年轮，年华未曾遇伤痕，敢闯荡才算人生，方寸剑棱角激扬青春，擦拭过岁月风刃，天涯凌云尽所能，是你我并肩又一大家一起上，把那小子给我带回去。卢玉斋，师命难违。唐莲，我劝你还是让开的好。一起上。刘无杰，你要记住这个人。之前你遇到的风雪剑沈庆州、碎空刀王如森，虽都是一等一的高手，不过也只是之一罢了。而这个人，乃是当今用枪第一人，枪仙司空长风。枪仙司空长风，雪夜城的三城主，你的口水都快掉下来了。我把那个表情收一收。别太丢人。适才你问我是谁，你不认得我，可认得我这杆枪？见过枪仙。无双城这次派了这么多精锐，为了一个质子，真的那么重要吗？回去告诉无双城的那些老爷子，若真以为抓到了一个孩子就能够颠覆整个江湖，那么莫说什么天下无双，这无双城的名字我看也不用再叫了。还有，无双城难得找到一块良才美玉，可别用杀猪刀给雕了，这句话烦请回去转告给宋彦辉。前辈这句话晚辈定能转告，如果到时候我没有忘了的话。刚才你留手了，不然的话他们几个不死也会重伤，多谢了。不必谢，只希望各位伤愈之时有再战的机会。好，我的剑法虽比不上二师兄，但也练过几年。无双剑侠十三剑，果然只有修炼到剑仙才能完全操控。这把剑是天下十大名剑第二，大明朱雀。大明朱雀，
名朱雀，司空长风。